学开始导读前，请各位前贤先把麦克风关上静音。晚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以悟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闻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。我的天哪！这里没有声音。若实无，后学再从头开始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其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声？若实无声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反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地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现不难，水中诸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茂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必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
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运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入悟了无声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曾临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即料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入相不施伤天福，犹如仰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一珠，日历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欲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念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打甘露。龙象蹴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一即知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猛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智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
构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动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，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情，有意不绝直须争，不是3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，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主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种性邪，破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智慧，异于痴亦小癌，空存纸上生死解，直至违略枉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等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，昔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陀，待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物无生，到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杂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无光灯罪劫，为魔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4世供养感辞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五具两然超100亿，中王最高圣，能杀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杀戒海中沤，一切圣贤如电伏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，象驾真容烂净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，大象不游于不境，大物不居于小节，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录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3圣，坐在中原3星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
对儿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否来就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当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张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回家去，转到三阳乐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挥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弟子洪诗赵传明，婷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愿将将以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功转成，公转公转成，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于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回于祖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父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回向于子向于女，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回向于向于十十方无方无形形大大德，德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请叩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弥勒勒祖祖师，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海佛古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地公公活活佛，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月慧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悲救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世所所至道，至导，圣圣慈昭慈昭格格采采纳。纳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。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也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，谢谢佩仪附诵，谢谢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黄坛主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啊，感恩啊。林爸爸晚安，组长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感恩啊。林爸爸晚安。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感恩各位点传师，感恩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。万物哦。
嗯